刚刚有个穿裙子的美女从上面滑下来了，我这咋然听到刹车的声音了？哎，出来了！哎呦，这咋的啦？你怎么捂着个屁股？怎么情况啊？该说不说的，今天可算是长见识了。你瞅瞅这几个老妹儿，还别说玩的挺牛啊！这是干啥呢？叠罗汉吗？最下面那个当真是遭罪呀！哎呀，我说妹子呀，你这是什么装扮呀？啊，什么造型啊？这年轻人搞不懂。